大春，白杨逢运到现春。青红运已隐，阳光普照到德阳。万邦咸阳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。顶山如来进关照，无师指点路一条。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台白杨运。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愚子离苦轮。26时守一，武器朝元一既飞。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。丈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人行事归一安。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知，学至中庸病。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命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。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政事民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？过误善改入善科。科成过后苦海淘。士农积功谷，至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甜拜诵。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孽不缠，念经心头正。驱邪除秽世安宁，福禄前缘亨利贞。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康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亡化念，亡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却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。老幼康安寿延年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。十叩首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
叩首。恭诵弥勒救真经。佛说弥勒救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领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胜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渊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十念，善哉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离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通查得清。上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斩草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等一下，来看清。你再翻下一页喽。有嘞，有关的嘞。我住弥勒城大道，没有关吗？有啊。无住弥勒城大道，这你有看到吗？哦，有看到了。无住弥勒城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车旗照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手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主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眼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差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2遍得超生。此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
有分类了呢？没有后续的那个荧幕有点怪怪的，后续处理一下。好。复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山圣。躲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老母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浑圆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神皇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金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早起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手，肃清主恶挂甲兵。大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
你有看到吗？有三宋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圣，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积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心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老母天花老母垂玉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浑圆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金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我祝弥勒成大道。没有希望过去。保佑香儿的儿女，有看到吗？没有，我这边没有希望过去。哦，有希望过去了，我祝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金脸红发显神通。车起照旗遮日月，头顶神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大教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眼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亡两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
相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杨玄正，弟子沈荣洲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回向于王吕梁前贤，回向于王吕梁前贤，恳叩祈求弥勒祖师、弥勒祖师、南海佛、南海古佛、济公活佛、济公活佛、月慧菩萨、月慧菩萨、慈悲做主、慈悲做主，愿王吕梁前贤，愿王吕梁前贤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回归老母怀抱，回归老母怀抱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莲开便见十尊容，莲开便见十尊容，积德不退无上道，积德不退无上道，在随菩萨下阎浮，在随菩萨下阎浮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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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感谢点传师，感谢领任，感谢各位前贤今天参与导读，也回向给王吕梁前贤，也祝点传师感谢各位前贤，今天诵经回向给王吕梁前贤，愿他往生西方极乐弥勒净土。好，谢谢大家，晚安，拜拜。领任晚安啊，组长晚安，各位前贤们晚安，再见了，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副领任晚安，红领任晚安，各位前贤们大家晚安。